你多高？我178。哦，178。我觉得现在男生没有到180真的不行，178算太矮了。可是你差2公分应该也差不多啦。还是差2公分就差很多了，真的。还可以啦，很残念有人差那个10几公分的那个才残念。那个差10几公分那个可以叫他重新，那个太矮了。如果可以，我想和你回到那天相遇，让时间停止那一场雨，只想拥抱你在身边的证据，闻你的呼吸，一眨眼，一瞬间，你说好就是永远不会变。